到高雄市区风雨明显增大，这对母子骑机车经过凤山博爱路，结果刚好强风吹倒了路树，压到了机车，10岁大的儿子也因此受伤送医。连线给记者李黛娟，黛娟。高雄现在的雨变大，我们现在在高雄凤山这边，你可以看到呢，这个雨呢是有越来越大的一个情况，而风力在刚刚呢是有瞬间蛮大的，甚至是有到达8级风。不过你看到在这个上面哦，这个树枝呢，它有刚刚出现了有折断，而且因为强风的关系呢，直接从这个大概是3米高的一个高度呢，直接往路上扫。当时呢就刚好有一对母子他们是骑车经过了这里。其实妈妈有注意到好像是有这个树枝要掉下来，所以特地的骑快一点，但是后面还是有打到了这儿子他的头以及呢这个脸部的地方都出现了有流血的情形，那么是紧急有送到了高雄长庚医院。不过你看到他的机车呢就停在那里，在这个机车上头呢还有放着这个超市的一些物品以及有饮料。所以很可能是因为妈妈觉得说，到了下午开始这个风力才会变大，趁着天气还可以接受的一个情况之下，带小朋友呢外出，赶快来买一些晚上要用的东西。但是没想到，其实从这个1点开始，在高雄其实风力还有雨势呢就开始慢慢的有增强，突然出现了这个树枝呢突然间往旁边来打到了一个情形。那么目前呢，包括了妈妈其实是没有烧伤，但是儿子呢是有受伤的情形，已经送医。再把镜头交还给棚内。